以昨天去到谢济长城那边已经结束了我们昨天行程，然后就去到我现在的民宿，就是我现在在这里。然后我们就是累到完全无法讲话，躺在床上已经直接睡死了，所以没有让大家看到这个民宿。所以这个民宿还蛮好看的，就是贵一点点，可是它有含早餐，然后蛮干净的床，就是有一个魔力，是全部都是 IKEA 的那种床，然后就是躺下去完全不可能再上来的感觉。然后我们今天的行程就是进去那个维克小镇那边逛逛。哎，昨天晚上本来说有极光，然后他们两个都完全没有起床，所以我们昨天没有看到极光。然后现在外面是下雪的，现在都是铺满了白茫茫的雪，本来是草地，然后现在全部都积雪了，一望无际的草原。好，看一下我们的房间，有点乱的房间，就是加了一个床，然后有点乱，挺大的，还有两个椅子，我超爱这种椅子的，超想在家里买一个这样的椅子。就是这样，我们准备收东西出发。我靠，哎呀，好恶心哦，这是脏掉的。Oh shit， 好恶心，好恶心。哎，现在在下雨跟雪着急耶。哦，我们现在去。今天晚上吃牛排。check out， 哇，我的相机都湿掉了。哦，今天应该是一个艰难的行程呢，因为很冷。哇，嘴好低。这个是维克镇的焦糖，然后这边看过去就是全部都是维克镇。哎，其实站在这里不会那个哎。快跑快跑！我们已经到了我们今天民宿，就是这里。可是它三点才可以 check in， 所以我们现在先去钻石沙滩吹一下。其实外面超大风的，放个头出去吹一下。哇，哇，好冷哦，好爽哦。说要赶着去，然后他们两个看到这个废铁就停下来一直拍拍拍，然后我就刚成功了飞了一个航拍。现在如果看到公路上没有人然后可以飞航拍的，就要马上立马飞，因为国家景点就是不可能给我们飞那个。这个铁好像是那个好像是桥来的本来，然后被冲烂了之后。你看他们两个，好好耶，我们到了。现在这里是冰河屋，我们要鞋子要马上加一个这个钉子才不会滑倒。这个是有钉子在底下，是天下无敌，在这里可以畅所欲走。这好难按哦，是不是这一组？嗯，好了，它要大力一点按，很大。那你给一只给我，你带一只，我带一只，好吗？看，想拍那个浮冰，我想吃这个。好了 ，fish and chip 哎、欸。我不要，我吃这个。它是 fish and chip 哎、欸，确定？哎、欸，好漂亮，那台车不知道干嘛的。哎、欸，好像是哎、欸，手上面上面。哦，刚好烫哦，我脚弄到了，很烫，好扯的、欸。在你手上面，上面一个手，上面的。不是，上面是错的。上面我就不知道怎么弄，但是我知道下面是。哎、欸欸，看上面那个，你在跳。
boy some trouble. When he's around. 哇，好暖啊！嗯，也不错，超暖的。Outside ketchup mustard 的没有。对，你先，你的。啊，可以加超多酱，这个汤巨好吃。这个是什么美乃滋之类的东西？哇，这个超好吃。Thank you。你要加番茄吗？加番茄。Mustard 的。番茄。Shake it。哦 ，OK。Shake。OK。哦。好了，就这样。哦 ，Thanks。好了，太多了啦！啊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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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要吃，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对，好像是这样。你看，它鸡的好丑哦。你拍我这个。你拍它那个。拍我这个。先拍一个咖啡。好吃，我的更好吃。要拍你吧。不用拍我。这是我亲自己的。搞笑。更好吃啊！真的，你看，哇，超深嘞，堆雪人了。没有，不要那个。不行啊，我手套会湿掉。啊，好舒服哦！吃完那个热狗，好好吃。这个热狗我们应该吃了1000条吧？这几天吃了我们一年的分量，每天吃热狗墙。好猪！哇，刚那个巧克力好好喝。不用。Passing cars, skipping stars when I got you. In your arms, cover scars like a tattoo. Rescue me and put back all the pieces. How did I miss the times that you came through? When every glance was a chance, I was blind to. Now I see you're everything I needed. In your eyes. 是，这个好像是 Oreo 雪糕。看起来超像 Oreo 雪糕的，这就是冰川融下来的冰，也超清澈的。我们上去就可以看到整个冰湖了。哎，这冰爪超推荐的，大家来冰川一定要买这个冰爪，是外面这冰爪，淘宝18块包邮哦。哇，你看整个冰湖，超漂亮的，我靠！哎，就在那个冰湖的对面，就是钻石沙黑沙滩。其实现在天蛮黑的，可是还挺多人还在这里拍照。我们也下去打个卡呗。它钻石沙滩的名字，就是因为它冰浮在沙滩上面，就很像那个钻石一样。哇！哎，这个黑沙滩比澳门的黑沙滩还要真的黑耶。暴露。要打光，爸爸，等下我要拿一个最大的，好丑，好丑。小镇吃晚餐，如果大家来这里拍照的话，如果太晚，你就自己把车开在这里，开车头灯，然后照住这里拍，完美。走路好玩吗？是好玩。那肚子饿吗？还好。我们今天只吃了早餐，在饭店吃了早餐之后，吃了早餐之后再吃刚刚那个热狗之后，就没吃过东西。我们到了叫什么？这个课本小镇，然后。我要吃这家披萨，好冷哦！我在录鬼片哦，因为好暗。鬼片，小心滑倒。披
上应该不会踩雷吧？你好烦哦。我们点了一个龙虾披萨跟一个普通的鸡肉披萨。Four plates, sir. Enjoy. Thank you. Thank you. 还好呢。哎，它这个啤酒超好喝的，就是什么圣诞节啤酒，是现在在都特价还是？哇，香哦！对，它很龙虾米。我觉得还好，不是太咸。龙虾，很咸，大块一点。不猛好，没有错。不错哦，好好吃哦。哎，是不是超级 nice 的一餐？超好吃，披萨好吃，店员超棒的。你们就搜一下，拍一下这个。超好吃的，大家来可以吃看看这个，而且它风景超好的，你看后面还有那个港口。